大家好，我是喵喵。大家好，我是默默。我有六岁啦。我有五岁了。我是2016年出生的。我是2014年出生的。我今年上大班啦。我今年上小班啦。姐姐，为什么你读大班，我读小班？因为你是9月出生的，我是9月以前出生的。姐姐，为什么我不是9月今生出生的？因为他们怀你怀得太晚了。哦，我知道了。妈妈，根据鸡小年纪，你才想躲吧？姐姐，你速度真快。鸡鸡比你短，我一会儿会教你写几数呢。鸡鸡，我才是狐狸啦！我也是狐狸。鸡鸡，你还是四狐二，我还是四狐三呗。我两口都是狐。妈妈，当然嘛。你是狐鸡鸡还是是狐妹妹？两个都是狐。今晚鸡鸡好开心。鸡鸡好开心。妈妈，鸡鸡今晚带你睡。耶耶！这个是我小时候的照片，我们两个是最好的姐弟。再见，点下。